好，我们进入第八节啊，关于这个社群主义有关社会方面的这个论题呢。那么社群主义呢，它不仅仅是关于自我及其目的的学说。事实上呢，许多的这个社群主义者呢，他们都拒绝桑德尔关于构成性目的的观念啊，就是目的本身就是一种现在的决定性的一个因素啊，他们信奉的是理性的可修正性。那他们呢之所以批评自由主义呢，并不是因为自由主义对自我及其利益的这个解释有什么问题啊，而是因为自由主义呢，它忽略了要有效实现那些利益所必须的社会条件。所以他们所关注的并不是说要去质疑理性修正和选择的能力，而是说要如何发展与维系这种能力。那例如泰勒呢，他就这个宣称了，他认为许多自由主义理论呢，都是基于原子主义和一种明显错误的道德心理学，啊，就是认为呢，个人呢，是一种自足的啊，是可以独立于社会而存在的。那么按照原子主义的理论呢，个人为了发展和实施自我决定的能力呢，不需要任何共同的背景。但是泰勒就论证说了，社会论题表明呢，要实施这种能力，就必须要在特定的社会环境里面才有可能。那如果这就是争论的核心呢，那我们就必须赞同社群主义者，啊，因为这样的社会论题呢，显然是真实的。认为我们可以在社会之外实施自我决定的能力，的确是一种荒谬的观点。可是呢，就像罗尔斯和德沃昆啊这样的自由主义者，他们从来就没有否认社会论题，啊，他们承认呢，个人自主不可能超越社会环境，啊，因为社会环境不仅提供了有意义的选择方案，而且还支持发展在这些啊这个方案之间进行这个取舍的这种能力，所以他们就承认并且探讨了家庭、学校以及更大的文化环境啊，在培育个人自主上所起的这个作用。可是泰勒相信呢，社会论题呢，它要求我们放弃自由主义的一个核心的这个前提，那就是中立国家的观念啊，就是自由主义认为呢，这个国家行为的这种合理性呢，不能立足于就各种生活观的内在优劣做出这个评价，而国家也不刻意影响人们对不同价值观的评价，就是认为国家和人的这种主体啊，他们是两张皮，是吗？那么按照泰勒的观点呢，这种中立国家它是不可能充分保障自我决定所必须的社会环境的。社会论题告诉我们，只有在某类特定的共同体当中，才有可能实施选择这个善观念的能力。而且泰勒还论证说了，只有非中立的这种共同利益的政治才能维系这类共同体啊，就是说只有当国家保护和尊重共同体的这个传统或者主流生活方式的时候，才有可能维系任何切实可行的共同体，包括那些信奉自由主义的自由价值的这种共同体。换句话说，为了保护使自我决定得以可能的社会条件，那就需要对自我决定也要做出某些限制啊。那泰勒的论点呢，也引出了很多的问题的。那事实上，在过去的20年中呢，政治哲学的一个主要部分呢，基本就可以视为是在对泰勒的挑战做出或显或隐的这种回应啊。他就说，在这种回应当中呢，他们要澄清自由主义的自由的那种社会前提的。我们可以十分简要的说，把这个论辩呢，这个划分为两个大的方向。首先，有这样一些问题，他们是关涉到发展自主能力的社会条件，啊，这主要呢涉及到对孩子的抚养和教育，因此呢就涉及关于家庭和学校的这个性质和功能的问题。我们会在7章和9章分别讨论教育和家庭等问题。可是泰勒本人呢，更关注成人实施自主能力的社会条件，这就主要涉及到啊社会文化、社会生活和公共领域的问题，这是我们
下面接着就要讨论的。那至于为什么关于自由的社会条件的问题呢，会演变为激烈的论辩，它既有理论的也有实践的原因。理论上说，越来越多的人认识到了，一种不考虑这种问题的政治理论呢，它就是不完整的。但更重要的是啊，越来越多的人担心啊，这些社会前提，不管是家庭、学校、公民社会还是国家，正在发生着这个衰退。大众媒体和政治评论呢，都充斥着家庭衰微的论调，也充斥着学校、民间组织、公共领域和民主制度衰落的这些论调了。换句话说，这些问题之所以演变成政治理论的主要话题呢，是因为许多人相信，在自由主义民主的现实政治实践当中，真实的存在着越来越多的问题。那么我们这一节就会考察一下泰勒的这个论点啊，他认为自由主义的中立无法维系实施个人自主所需的社会条件。那这个立论呢，有三种版本呢。第一种是需要维系，能为人们提供有意义的选择方案的这个文化结构。第二呢，是需要有共享的场所来评价这些选择的方案。第三，社会团结和政治合法性的前提。那不管哪一种情况呢，社群主义它都诉求社会论题，以表明关注自我决定如何会支持而不是排斥有关共同利益的社会社群主义的这个政治。好，我们先来看这个保护文化结构的这种义务。那要对生活目标呢进行有意义的这个选择呢，就要求这个具备有意义的这个选择方案。而社会论题告诉我们这些选择方案呢都是源于我们的这个文化。可是自由主义中立的却不能维系一种能够提供这些选择方案的丰富多彩的文化。自我决定是要求多元主义，也要求生活方式的多样性。可是自由主义国家保护多元主义的任何集体尝试，他们本身就是对自由主义的正义原则的这个违背。除了确保每个人都有实施自己的道德能力所需手段的公正的份额，国家没有资格干涉文化市场的这样的运动。因此呢，就任何特定的善观念或者特定的社会联合体来说，不管他们能够带来社会的福祉或者是消亡，好像都不是国家分内的事情。所以自由主义相信国家如果通过鼓励或者抑制特定的生活方式而对文化市场进行干涉，就会制约人们的自我决定。但是如果让文化市场自行发展，那它最终呢又将瓦解支持多元主义的这个文化结构。就像拉兹所言支撑有价值的生活方式从来不是个人的事，而是社会的事情。完善的理想呢要求用公共行动来使之可行。反完善论的实践不仅会使政治与有价值的善观念发生分裂，它还会瓦解我们文化当中许多值得珍视的内容的那种生存机会的。因此呢，自由主义的中立它是自我驳斥的，或者说是自我消解的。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反驳了。许多自由主义者对于这么一种可能性也就是说为人们的想象创造出巨大多样性的至关重要的文化活动正在衰落就是支撑多样性的文化活动正在衰落，对于这样的可能性呢自由主义是表现出令人吃惊的这个沉默。就像泰德所说，具有创造性的和生产多样性的自由条件仿佛是从天而降的。罗尔斯呢，他试图来答复这个担忧他声称优良的生活方式在文化市场当中无需国家的帮助了也会维系自身。这个因为呢，在自由的条件之下人们自然会认识到优良生活方式的价值因此呢就会支持他们。可是这是不够的哈。因为就算人们有过优良生活的利益，就算人们会自发地用各种方式去支持优良生活也并不意味着未来的人们也可以享受同样的优良生活例如我的利益在于从事某一有价值的社会活动
而促进这种利益的最好方式，也许就是在我的有生之年呢，耗尽这种活动所需的这个资源。我们考虑一下对历史文物和历史遗迹或者野生自然圈的这个保护，如果没有国家提供的保护措施，那对他们的日常消耗就会造成未来的人们无法享有他们的这样的结局。因此呢，即使现在的人们呢可以依赖文化市场去辨析有价值的生活方式，但是他们是不可能依赖文化市场啊去确保未来的人们也能够共享一系列有价值的选择方案。所以我们会同意拉兹的这个论点啊，就是需要用国家来保证那些还未形成自己生活目标的人呢享有足够丰富的选择方案。可是为什么这就要求拒绝国家中立呢？我们可以考虑一下这两种可能的文化政策。第一种可能是啊，这个政府这样来保证存在着范围足够宽广的选择方案，那就是他要向那些按照自己的完善论理想支持文化建设的个人提供税收的优惠。国家的行动呢，是旨在确保存在着范围足够宽广的选择方案，可是对这些选择方案进行评价却是不属于国家的事情啊，而是属于公民自己的这个事情呢。那么第二种可能呢，就是让对各种善观念的评价呢，这个成为一个政治问题，而政府干涉的目的呢，不仅在于确保那个选择方案足够宽广，而且呢，还在于要对某种特定的选择方案加以促进。拉兹的论点表明了我们必须执行这两种方针当中的一种，但是这两者之间如何取舍，他没有给出任何理由。因此保护文化结构的义务就与国家中立看上去是不冲突的。那事实上德沃金也强调，我们有义务保护文化结构并使之免于贬值或者衰落。像泰勒德沃金也谈论这些事情，那就是构思不同优良生活观念的那种能力如何要求在知识分子之间进行特殊的这个争论。这些知识分子呢，他们试图澄清和阐明我们所面对的各种生活途径。那同时呢也要求呢也如何要求那些试图以现在的艺术把过去的文化再次带入生活的人，或者那些保持文化革新动力的人，还有如何要求国家能够而且应该保护这些至为关键的文化活动。那虽然罗尔斯在他的正义理论当中没有涉及国家对文化的支持，但由于他认为实施他的这个正义原则事实上会保护文化多样性的存在前提，因此就没有理由认为他会拒绝国家对文化的支持。就像德沃金，他只是会坚持就文化当中各种各样的选择方案进行价值上的排序，并不是国家分内的事情。那社群主义国家呢，也许希望鼓励用更有价值的共同体生活方式来代替不那么有价值的生活方式这会提升人们选择方案的质量。但自由主义的中立原则呢，也是希望扩展人们选择方案的范围。言论自由和集会自由允许每个群体追求和宣传自己的生活方式，而那些没有价值的生活方式呢，就很难吸引支持者。因为个人呢，在有相互竞争的优良生活方式之间进行选择的这个自由，所以自由主义的这种中立就会导致一个创造一个观念的市场。而一种生活方式在这个市场当中具有什么样的命运就取决于他能够为其潜在的支持者提供什么。因此在自由条件下令人满意的和有价值的生活方式呢，就会倾向于驱逐那些并不那么满意的生活方式这是自由主义对此持一种乐观的看法吧。那自由主义者之所以支持公民享有各种自由，部分原因呢，就在于他们可能使不同的生活方式的价值呢，在实践当中得到证明。自由主义者和社群主义者呢，都是旨在保障个人在进行自主的选择的时候享有范围宽广的选择方案。那他们的分歧呢，在于完善论的理想应该体现在什么地方。
当对优良生活方式的评价是在公民社会的文化市场当中进行的时候，他们是否更有可能啊确立自己的较大的价值，或者相反啊，就是当国家通过国家行动或者这个政治倡导来对不同的生活方式进行评价的时候，他们更有可能确定自己的价值吗？所以这个争论呢，也许应该被视为一种选择啊，它不是在完善论与中立之间的选择，而是在社会完善论与国家完善论之间的选择啊，因为国家中立对公民社会的完善论的理想的支持，其实是一币铜钱的两面。好，那么我们再来看第二个关于中立与集体审议的这个问题。那一些受刑主义者论证说，自由主义者之所以愿意把文化市场而不是把国家评价当作评价不同生活方式的一个适当的平台，是因为他们持有这么一种原子主义的信念啊，就是它是一种原子主义的信念。就是什么信念呢？就是只有当关于善的判断啊是由孤立的不受社会压力所迫的个人所做出，这些判断才可以说是自主的判断。自由主义者认为呢，要促进自主就只有在政治领域之外去做出关于善的判断。可是在现实中啊，个人判断却要求确实要求助于阅历共享和集体胜利。个人关于善的这种判断呢，是依赖于对共享常规的集体的评价的。如果个人判断被斩断了与集体胜利的这种联系，就审慎的一种评议，那么他们就会成为纯粹主观的和任意的奇思怪想啊。所以他说了，这个自我实现甚至对个人身份的确定以及在世界中的方向感都依据于某一共同的事业，这种共同的变化过程呢，就是公民生活。而公民生活的这个根呢，是存在于与他人的相互关系当中啊，这些他人包括不同辈分的人和内心不同的人。那他们的差异性呢，之所以重要呢，是因为他们为整体做出了贡献，而我们特定的自我感就是依据于这种整体的。因此相互依存呢，就是公民资格的根本观念。在具有共同言语方式的共同体之外，可能还存在着作为逻辑抽象的生物学意义上的人类，但却不可能是真正的人。政治共同体在本体论上的意义优先于个体啊，这就是古希腊和中世纪啊他们对于这个个体或者城邦集体的这个关系的理解。可以直接的这么说，正是城邦才使人成为人成为可能啊，就人才使人之为人啊成为可能。或者就像克罗利所说，国家的完善论呢，就是在确认这个观念，人生活于阅历共享，就是有共享的经历和语言共享的共同体当中。只有在这个背景之下，个人与社会的才能通过本质上是属于政治行为的讨论、批判、示范和竞争来揭示和检验自己的价值。通过被组织起来的公共领域呢，人们在其中互相提供观念啊，并且呢对他们加以评价，这样人们才能够部分的明白自己是谁。国家因此是形成我们关于善的观念的恰当的场所，因为这些观念呢要求我们对之进行共同的探讨。仅凭单独的个人根本就不可能追求甚至认识这些观念可是这也误解了罗尔斯的论断啊，就是对生活方式的评价不应该成为公共关注的这个对象，这是罗尔斯论断，但是误解他了。对于个人行为或者群体的集体行为呢，其完善论理想并不因为自由主义的中立而受到限制。集体行为和对善的这种共享的经历呢，是处在各种利益共同体的自由的内部生活的中心。个人与群体为平等自由的目的和优点所吸引，他们以符合平等自由的社会联合的方式力求在各种利益共同体当中实现这些目的和优点。那罗尔斯呢，为自由优先所做的论证呢，就建立在与他人的自由的社会联合的重要性前提之上的。他只是否认国家这个强制机器是那些集体胜利和共同阅历的恰当的场所。他说，虽然作为公平的正义承认，在一个井然有序的社会里面，
人的优点的价值得到的承认，但人的才艺却要在自由接受原则所许可的范围内去追寻。人们不是以他们活动具有更大的内在价值为借口，从而利用国家这个强制机器来为自己争取更大的自由或者更大的分配份额。那不幸的是的，社群主义者很少就集体行为与政治行为做出区分。的确，参与共享的语言与文化常规正是使得个人对优良生活做出有意义决策的前提。但是为什么这种参与应该通过国家而不是通过个人自由的联合来加以组织呢？是的，我们应该为人们创造机会，发表他们就自己和世界的发现，并且让人们有机会就这些发现的价值去说服他人。但是自由主义的社会的确创造了这样的机会，使得人们能够表达体现在个人慎思当中的这种社会观点。毕竟呢，集会自由、言论自由与联合自由呢，正是自由主义所捍卫的根本权利。集体探究所需的机会的只出现于低于国家的群体或者团体之内或之间，首先是朋友之间或家庭之内，进而呢扩展到教会、文化社团、职业群体、工会、大学和大众媒体。自由主义者没有否认要就善做出有智慧的判断，或者要向他人表明我是负责的在持有自己的善观念，需要有对于个性和判断的公共展现以及阅历和洞见的这种交换事实上这些论述呢是很好的吻合了自由主义者就言论自由或者与联合自由就是接受自由的价值而进行的讨论。那自由主义者所否认的是我必须面向国家去表明我对自己的理解，或者我对公共资源的要求应该取决于国家是否赞成我的生活方式，这是自由主义所不认同的。就像哈贝巴斯在他的早期著作当中所做的那样，由于没有能考虑到国家的这种独特作用，他对自由主义中立的激进批判就因此被削弱。哈贝马斯呢，他愿意使对不同生活的评价成为一个政治问题，但是不同于社群主义，他不希望把这种政治圣意呢强化，他不希望这种政治圣意去强化人们被局限于现成常规的这种嵌入的状态。事实上，他认为呢，我们之所以需要政治的审议呢，正是因为缺少它，人们就会倾向于把现成的常规当作给定的、想当然的东西予以接受，因此呢，就会固化伴随着那些历史常规的错误需要与错误的意识。所以，只有当现存的生活方式成为了意愿形成的探讨对象时，人们对善的理解呢，才能够逃离欺骗。中立并不要求对这些常规进行审视，因此就认识不到人具有希望获得解放的这个利益，也就是说人想要超越虚假的需要和思想意识的扭曲。但是为什么人们对善观念的评价就应该影响到他们对正义的这个要求呢？为什么国家就是这种评价的恰当的场所呢？小于整体政治社会的共同体，比如说各种规模的群体和社团，对于评价善和阐释人们真实需要的意愿形成的探讨形式，也许是更加恰当的场所。虽然哈贝马斯拒斥社群主义的倾向，那就是未加批判的支持现存的社会常规，并使之成为对善进行政治圣意的基础，可是哈贝马斯也与社群主义有一个共有的倾向，那就是不需要经过政治圣意的内容才留给不具备理性判断能力的个人意志，就只有那些不需要政治圣意的那些东西我们才可以交给个人意志。那事实上自由主义的中立的并没有忽视共同的文化对于有意义的个人选择方案的重要性，也没有忽略这个共享的经历对于个人有意义的评价那些选择方案的重要性。自由主义的中立呢，没有否认个人自主需要相应的社会条件，但是他们为此提供了一个阐释，那就是个人自主是依赖于社会过程而不是政治过程的。但是这些仍然不足以证明我们就应该支持中立了。中立要求信任非国家领域的运转要求信任个人判断和文化发展的进程，而不信任由国家来充当这个评价善的场所。
那到目前为止，我们所说的一切都还没有表明，这种信任或者不信任它是有依据的。的确，正如中立的批判者没有能成功的捍卫他们对于政治的信心，那自由主义者也没有成功的捍卫他们对于非国家领域的这种信心。那么，事实上，就中立问题而辩论的双方呢，似乎都没有从对方的见解当中获得教益。尽管自由主义已经坚持了几个世纪啊，要在国家与社会之间进行区分，但是呢，受情主义仍然假设，适宜于社会领域的任何内容呢，都必须纳入这个政治领域。他们并不像自由主义者那样担心啊，由于无所不在的这种权威和强制性手段是国家的特征，因此国家就特别不适合成为社群主义所欲求的那种圣意和信念共享的场所。尽管社群主义者几个世纪以来都坚持认为，我们的文化就其本性而言具有历史的脆弱性，那并且呢坚持认为呢有必要考察自由文化能够维系自身的条件，但社群主义者仍然倾向于把具有宽容精神和具有多样性的文化当作当然之事，当作自然产生并且维系自身的东西。因此，这种维系存在的文化呢，就被当作一个理所当然的前提，而被蕴含在正义理论当中。社群主义者正确的坚持自由文化是一种历史成就，而自由主义者呢，就需要解释为什么文化市场不会威胁到这种成就。他要么没有能够以一种足够强的方式呢，把人们维持于他们的共同常规这就像社群主义所担心的那样，要么呢就没有能够以足够强的方式使人们超越现成常规和意识形态的期望就像哈贝马斯所担心的那样。所以支撑自我决定的文化它要求既能展现和维系现存常规也要求与这些常规保持一定的距离，并且对它进行批判。自由主义的中立也许能够满足这种综合的要求，但这并不是显而易见的也许只有在有些时候或者有些地方才能够做到这一点。所以双方都需要就旨在评价善的国家与非国家场所和非国家场所和程序要进行综合的比较就是比较他们各自包含的机会和这个危险的那我们在别处曾经论证说了，在把国家当作评价善观念的场所之前呢，我们应该首先改善公民社会当中非政治辩论的场所，以保证社会当中的所有群体都能够真正自由地进入自由主义者如此珍视的文化市场。虽然这仍然是一个有待解决的问题，但是需要明白的是，如果我们继续把它当作自由主义的原子主义与社群主义的这个社会论题之间的争论，那我们就不太可能寻找到问题的答案。按照社群主义的说法，自由主义者没有能认识到人是天生的社会存在者。自由主义者据认为持有的是这么一个观点，社会是建立在人为的社会契约之上的，因此呢，就需要通过国家权力把天生的非社会的人凝结成社会。可是在某种意义上，相反的说法才是对的。自由主义者相信人们会自然地形成和加入到社会关系与社会组织当中，正是在其中人们才懂得什么是善以及如何追求它。那这种共同背景呢，并不需要国家来提供，而国家反而有可能扭曲集体圣意和文化发展的正常的进程。所以似乎正是社群主义者才认为了，如果没有国家主动地把个人连接在一起评价和追求善，那个人就会陷入迷茫的孤立当中我们再来看第三，谈决与政治合法性的问题。就是社会论题还引出另外一个问题了，个人选择它要求有一个安定的文化环境，但是安定的文化环境呢，反过来又要求有安定的政治环境。无论就保护文化市场来说国家应该承担什么样的角色，只有当公共制度具有稳定性进一步讲，只有当公共制度在公民眼中具有合法性，那国家才能实现这个功能。泰勒相信受中立原则支配的政治制度不能够维系合法性，因此呢，也就不能够维系自我决定所要求的社会背景。按照泰勒的说法，中立国家瓦解了对于共同利益的共识，
而要公民接受福利国家所要求的牺牲，这个共识就必不可少。公民只有在下述情况下才会认同国家，并且承认国家的要求具有合法性，那就是当存在着一种共同的生活形式。这种生活形式呢，被认为是至关重要的利益，因此它的维持和繁荣呢，对于公民的至关重要性在于它本身，而不在于呢它能够工具般的促进不同个体的利益，或者作为不同个体利益的总和。对于共同利益的这种共识呢，已经遭到了损害。这部分是因为我们现在拥有一种国家中立的政治文化，那人们在其中可以独立于这种共同的生活方式，而自由地选择自己的目标，并且呢，只要这种共同利益侵犯了他们的权利，人们就可以把对共同利益的追求了置之不理。但是受行主义的国家却要求认同于共同的生活形式，他们认为的权力模式与更进一步的原子主义的意识匹配得很好。在这种就是自由主义的意识形态当中，我把自己的尊严呢理解成作为权力载体的个人的尊严，而在这里两极之间的紧张就出现了。事实上，如果我没有事先与进行集体决策的共同体拉开距离，我就不太愿意以个人权力的名义置集体决定于顾不顾。与共同体的共同生活形式拉开距离，就意味着我们要开始不愿意肩负自由主义的正义所要求的负担。结果呢，就是自由主义的民主国家正在经历的合法性危机，公民被要求按正义做出越来越多的牺牲，但他们与为之牺牲的对象之间的共识却越来越少，不存在共同的生活形式来支撑中立国家的要求。罗尔斯与德沃金相信呢，就算是为了持有完全不同的善观念的人，公民也会愿意承受正义的负担。只要不违背正义原则，个人就应该享有选择任何一种优良生活观的自由，而不管这种生活观与共同体中的其他生活方式有多大的不同。那之所以可以容纳这些相互冲突的这个善观念呢，是因为呢，在面对这些冲突时，对正义原则的公共认同呢，足以保证稳定性。就像罗尔斯所说，虽然良性社会包含着分歧与多元，对政治和社会正义问题的公共认同呢，却维系着公民的友谊和合作的纽带。具有不同善观念的人会尊重彼此的权利，这不是因为这种尊重促进着某种共同的生活方式，而是因为公民们认识到每个人都有资格的受到平等的关照。因此呢，作为国家合法性基础的，它是共同的正义感，而不是共同的善的观念。自由主义者试图通过对正义原则的公共采纳来维系正义的社会，而不要求或者事实上是要排除通过公共途径去采纳某些特定的优良生活原则。那泰勒相信了，上述观点在社会学意义上是幼稚的，就除非有共享的善观念把人们维系在一起，除非人们能够认同某种共同利益的政治，否则人们就不会尊重他人的要求。对于在20世纪后期如何切实可行的维系现代政体的问题，那么他说呢，要从迷雾当中浮现两男子的解决方案，不是一男子的，而是两男子的，他们大概对应于受行主义和自由主义的模式。他还说，就自由主义模式的长期可行性呢，是存在着严重的质疑的。通过强化个人权利和国家中立，自由主义国家排除了对善原则的公共采纳，但泰勒却追问，越来越强调权力并且使之超越集体决策，会不会最终会损害民主秩序的合法性。那泰勒在这里他是对的，他说由德沃金和罗尔斯所描述的那种自由主义模式在社会学的意义上是幼稚的。共同的政治原则的确是政治团结的必要条件，人们要是在正义的这个问题上分歧过大，也许就会造成内战。但是共同的政治原则却不是团结的充分条件仅仅这个事实，人们共享类似的正义信念，它还不足以维系社会团结或者社会合法性。要注意，自由主义的观点并没有告诉我们对于谁负有正义义务，
或者我们应该与谁一同进行民主决策。毕竟罗尔斯与德沃金呢，并不支持建立单一的世界政府的想法，他们预设了这么一个前提，应该在有边界的政治共同体内采纳和实施他们所这个支持的正义原则。我们根本的正义义务呢，就是救自己的公民同胞，而不是救人类的总体而言的。他们都同意了，我们对人类总体也是具有某些义务，但这些对外国人的这种人道主义义务呢，要弱于对自己的这种公民同胞的平等主义的义务。那也许可以设想这么一种自由主义，它并不局限于有边界的政治共同体。的确，一些评论者论证说，自由主义的逻辑至少从长远目标来看，它要求创造一个单一的世界国家，这个世界国家呢，要有关于自由和分配正义的单一体系，这样世界各地的人们呢，就都有自由行动、求职、共享集体自治和社会福利等方面的权利，而无论他们在世界的什么地方居住，或者在世界的什么范围内移动。那么在这一章的后面呢，我们会讨论自由主义的世界主义观，但是包括罗尔斯和德沃金在内的绝大部分自由主义者却并不支持这种观念，他们认为这是理所当然的，我们就生活在国家之中，并且呢，每个国家都有自己的民主决策和正义体系，而正义理论的首要目标呢，就是弄清这些有边界的政治共同体当中的公民们，他们彼此到底负有什么义务。换言之，自由主义预设着民族国家形成的米勒所说的伦理共同体，这种伦理共同体呢，它是指这样的共同体，在共同体内部的公民之间彼此拥有特殊的道德义务，但是对于共同体之外的人呢，却不具有这种道德义务。或者用塔尔米的话说，罗尔斯的自由主义的平等主义是一种共同体的道德，自由主义的正义要求一种共同体的感受，叫做共同感，公民感到他们共属于单一的国家，他们感到了应该集体的管理自己的事务，并且应该感到彼此之间应该团结一致。而在自由主义理论内部的这个要点常常被遮蔽了，就是自由主义用普遍主义的语言掩盖了他对共同体的信奉。那布莱克就注意到，在几乎所有的自由主义理论当中，都有一种术语上的这种偷梁换柱。从个人道德平等出发的理论，当理论完成时，就总会变成关于公民的道德平等的理论。自由主义者赋予个人的基本权利，最终就会变成某些人保留的权利，也就是说会变成国家公民保留的权利，因为只有公民才享有下属权利，比如说自由地进入他所属的国家、求职、共享集体自治和社会福利等等等等。即使是出生于国境之外五英里的人们，也没有资格获得公民权利，因为他们并不是我们共同体的成员。那这想起来其实是稍微有点荒唐的，是吧？比如说就是一山之隔一水之隔，结果享受的这种权利是天壤之别的，那你自由主义怎么去谈这样的一种权利的普适性呢？所以自由主义的正义呢，在有边界的共同体内才得以运行，它还要求公民们呢，视自己的边境具有道德意义。边境的功能就在于为了正义和权利的要求呢，要把我们与他们区分开来。但是靠什么来解释或者维系伦理社群的这种边界感呢？为什么缅因州的某个人会感觉他与相距4000英里的德克萨斯州的某人的一致性要远远的这个强于与新布伦瑞克省的某位居民的一致性呢？就他们与新布瑞克省的就在加拿大的边境两侧只相距5英里。那罗尔斯与德沃金就暗示的对自由主义的正义原则的共同信奉，可以解释这种伦理共同体感。因为持有同样的正义原则，我们才感觉自己共同属于某一个单一的伦理共同体。但这种说法呢，不可能正确。西方民主国家的绝大多数公民呢，事实上都支持同样的自由主义民主的政治原则。但这正是问题之所在的。对于这些正义原则的共享，不仅仅是在国家之内，而且还跨越到西方国家的边境。居住在新布伦瑞克的那位人士很可能与缅因州的那位人士享有同样的正义观，
事实上，如果近年来的选举确实有什么标志的话，那么新部队瑞克人更有可能与缅因州的大众共同持有中派自由主义的正义观，而不是与保守的德克萨斯州人持有共同的正义观。那这同一种现象在整个西方世界都是存在的。瑞典和挪威的边境并不标志这两国在正义观上的界限。比利时与荷兰的边境，西班牙与葡萄牙的边境，或者澳洲与新西兰的边境，澳大利亚与新西兰的边境，都不会标志正义观的不同。所以这里呢，每个国家都会把自己当作一个独立的伦理共同体。这个共同体之内的公民呢，对自己公民同胞的义务要远强于对作为邻居的外国人的这种义务。但是这种独特的伦理共同体感却是不可能建立在对特定政治原则的信奉上的，因为作为邻居的这个外国人也持有类似的原则。那事实上，由于几乎所有的西方国家都一致接受自由主义的民主，对政治原则的这种共享就无法解释为什么西方世界被分裂为一个一个独立的民族国家，或者这些国家的边界要怎么划定。因此也就无法解释为什么伦理共同体感只会局限于边境之内的公民，而不扩展到边境之外。那罗尔斯和德沃金承认了，对自由主义原则的共同信奉不能解释为什么在自由主义民主国家之间会存在边境，以及边境为什么会这样划分。他们承认他们的自由主义理论只是把自由主义的民主国家的存在及其边界划分当作理所当然的前提，并且假定关于国家及其边境的争议已经事先得到了解决。他们也承认了，在现实世界许多争端是通过任意的和诉诸武力的方式得以解决的。一块领土归属于某一国家往往是处于历史的偶然，甚至处于历史的不正义。然而罗尔斯和德沃金却希望只要这些任意形成的边境之内的公民享有共享的政治原则，就足以在这些公民之间产生伦理共同体的感觉，因此就能保证团结、合法性和稳定。换句话说，罗尔斯和德沃金假设了如果人们共享同样的自由主义民主原则，那他们就不会质疑历史上形成的国家边界和这个 司法管辖范围。但这显然是错误的。那让我们以加拿大为例，自20世纪60年代魁北克社会解放运动这个以来的数十年间，说英语的加拿大人和说法语的加拿大人呢，在政治原则上形成了显著的这个共识。如果对政治原则的共识会导致对边界的共识，那我们在这个期间就应该看到魁北克分离运动的这个衰落。但是呢，这个民族主义的情节呢，在那里一直是呈这个上升的趋势。说英语的加拿大人和说法语的加拿大人呢，在不断增强他们对同样的正义原则的共识。这个事实并没有因此减弱分离主义的情节，因为魁北克人正确地认为，如果由他们组成民族国家，他们一样会尊重同样的正义原则。所以决定分离并不要求放弃自己的政治原则，因为他们可以在属于自己的国家内实施同样的原则。魁北克分离主义者承认政治共同体应该坚持自由主义的这个正义规范，他们只是想要建立属于自己的独立而自治的自由主义民主的政治共同体。简而言之，他们想要建立自己的自由主义民主的伦理共同体。那从那些包含着亚民族主义运动的国家，如英国的包含苏格兰，或者西班牙包含加泰罗尼亚，我们都可以看到了同样的趋势。那所有这些例子都表明了，多数与少数虽然就自由主义民主的价值正在形成日益增长的共识，那少数群体对自治甚至分离的要求也呈现着增长的趋势。人们都同意政治共同体应该通过民主程序进行决策，都同意民主决策应该尊重个人权利，但他们的分歧却在于应该由哪一个政治共同体来进行决策。关于移民的政策应该通过加拿大议会决定呢，还是通过魁北克的国民议会来决定？关于环境的决议应该由英国议会决定呢，还是由苏格兰议会做出？关于教育的决定应该是由马德里的西班牙议会做出呢，还是应该由巴塞罗那的加泰罗尼亚政府做出？
少数群体接受自由民主的价值，却想要在属于自己的自治政治制度内实现这些价值，也就是想要基于自由主义的正义而建立和维系属于自己的伦理共同体。对于自由主义民主原则的日益增长的共识呢，并没有降低这些争端的重要性，也没有削弱这些争端对许多西方国家的稳定所形成的这个威胁。因此呢，稳定不仅是要求政治共同体对原则会达成共识，而且还要求对政治共同体本身的认同达成共识，也就是要对政治共同体的规模和边界达成共识。如果民族国家要作为有边界的伦理共同体来运转，人们就必须不仅就管理自己的共同体的原则达成共识，还必须形成这样一个共识，他们事实上形成了一个独立存在的单一的伦理共同体，并且呢，这个共同体呢，应该实行自治。如果缺乏这种共同体感，如果两个群体就是不愿意共同生活在一个单一的国家内，不管对自由主义的正义有怎么样的共识，都无法使之保持团结。这就意味着呢，社会团结要求有一种比政治原则的共享更进一步的共同体感。公民必须感觉他们属于同一个共同体，他们必须要有住在一起共同生活和共同治理的愿望，要有共同分担命运的愿望。他们中没有哪一部分人企图建立独立国家，也不试图归属于某一外国。简言之，这个社会团结的要求公民们彼此认同，从而把自己的同胞公民当作我们的一份子。这种共同归属感和共同身份感能够帮助维系彼此间的信任和团结的关系。要接受民主决策的结果和承担自由主义正义所赋予的义务，那公民之间就需要有这种先在的伦理性的关系，需要有比共享正义原则更丰富的内容去解释政治合法性和社会团结。那泰勒的这么一种思路呢，显然是很正确的。这种共同归属感的基础是什么呢？要维系社会团结，需要有什么样的超越于或者有别于对政治原则的共享的要素呢？那这是当代的这个政治哲学当中尚未解决的重大问题之一。那这个问题呢，在过去的数十年间呢，引发了大量的思考。就社会团结和政治稳定这个难题而言，那我们可以辨别出三种主要的思考路径。第一，对共同生活方式的强调；第二，对共同民族性的强调；第三，对政治参与的强调。我们可以称第一种是社群主义的立论，第二种称为自由主义的民主主义的立论，第三种是公民共和主义的立论。我们在这一章考察前两种立论，下一章考察第三种这个立论。好，那么这些标签呢，其实都具有潜在的误导性。从某个意义上来说，这三个立论都可被称为是社群主义的，因为呢，他们都严肃地认为呢，自由主义的民主国家需要发展和维系伦理共同体，而许多理论家呢，同时采纳这三种立论的方面，某些方面，泰勒本人就把这三种立论的要素都整合进了自己的著作，而政治哲学的文献呢，也不乏这样一些综合理论。他们企图把自由主义、共和主义、社群主义和民主主义的要素这个整合在一起，以解决社会团结的问题。但是为了达到分析的目的呢，有必要分别审视每一种立论，然后再来考察他们是否能够被整合在一起。那我们就先来考察一下社群主义的观念，那就是社会团结的基础必然是某种共享的生活方式，也就是一种共同的优良生活观。就是如果某个国家的公民共享一种生活方式，他们自然就会愿意生活在同一个国家，他们也就会接受边境的这种合法性，他们自然会希望在一起进行管理，因此呢就会承认这个共同政治决策的合法性。另外，他们还会更有可能遵守对于正义的义务，就是把资源呢向较不利者进行再分配，因为帮助自己的同胞公民，同时就是在加强他们共同的生活方式，因此等于就在帮助他们自己。与此相对呢，自由主义者要求我们呢为那些具有不同甚至相互冲突的生活方式的人们做出牺牲，
相信以基督之名进行传教的福音派基督徒被要求交税去贴补无神论者的生活，而后者呢却利用这个贴补呢又公开挑战和谴责宗教信仰。可是如果共享一种生活方式，那人们就会放心地认为他们通过国家福利所帮助的那些人呢是会促进而至少是不会批判他们自己的优良生活观的。但是如果说自由主义的想法就是社会团结依赖于对正义的共同信念是天真的，那么这种受刑主义的答案就显然更加天真了。它建立在对早期社会的一种浪漫的看法上在这种社会当中呢，合法性就依赖于对共同目的的有效的追求。受刑主义者暗示，如果接受共同利益的政治，并且鼓励每个人自由地参与其中，我们就可以恢复呈现在早期社会当中的那种忠诚感。这种早期社会的范例呢，就是古希腊或者18世纪新英格兰城镇政府的民主共和制。但这些历史的事例呢，忽略了一个重要的事实：由于立足于对共同目的的有效追求的，早期新英格兰的城镇政府在其成员当中享有相当高的合法性，但是至少部分是因为妇女、无神论者、印第安人和无产者都被排除在全体成员之外的。要是同意他们享有成员资格了，他们就不会被追求那种通常是种族主义和性别主义的共同利益所打动。使合法性在全体成员当中得到保障的方式呢，其实就是要剥夺某些人的成员资格。而当代的社群主义并没有提倡通过否认共同体当中的某些群体的成员资格这些群体呢在历史上没有参与对共同生活的塑造，但是呢社群主义不同意剥夺他们的资格来保障合法性。社群主义者相信呢，总有一些每个人都会支持的共同的常规，他们就足以支撑共同体利益的政治。但是这些常规是什么呢对社群主义者来说，似乎历史上把某些群体排除到各种社会常规之外仅仅是一种偶然。因此呢，我们现在就可以把他们重新接纳进来并且推进这些常规。但是举个例子，对妇女的排挤从来不是一种偶然，对妇女的排挤是基于某种理由的，也就是说所追求的目的是性别主义的，这些目的是由男人为着自己的利益而加以界定的。要求妇女接受男人为他们界定的这个身份，并不见得会增加他们的忠诚感。我们不能回避这个问题而像桑德尔那样声称妇女的身份是由他们现存的角色所构成的，这明显是错误的。妇女不仅能够而且已经对那些角色他们以多种方式否定着妇女的个人身份，所以他们对这些角色进行了拒绝。18世纪的新英格兰就是靠着对妇女成员资格的剥夺才保障了合法性，所以我们必须寻求保障合法性的其他的途径。这样的途径呢，不会继续依据他人所界定的身份而把某些群体排除在外。所以桑德尔和泰德就声称了，总有一些共享目的，他们可以支撑对社会当中所有群体而言都具有合法性的共同利益的政治，但他们却无法举例说明究竟这些目的是什么。显然部分原因就在于根本就不存在这样的共享目的。他们说可以从我们的历史常规当中找到这些目的，但他们却不指出那些常规是由社会当中的那一小部分有产白人为了自己的利益而加以确定的。就算妇女、黑人、工人在法律上被允许参与到这些常规当中，他们也充满着性别歧视、种族歧视和阶级歧视。试图促进这些目的的目的呢，就会削弱合法性，并且使边缘群体受到进一步的排挤。事实上，当右翼势力试图贯彻以基督教的父权家庭为基础的政治纲领的时候，在20世纪的美国社会当中的多数人，黑人、同性恋、单身母亲以及非基督徒中间，合法性就似乎正在丧失。那毋庸置疑了，许多社群主义者的确不喜欢多数人关于共同利益的道德观，但是这样一个问题，也就是历史上对边缘群体的排挤，却似乎是社群主义它所面临的独特困难。赫歇就注意到，任何恢复或者强化共同情感的做法，对这些群体而言都是于事无补的。相反，我们的历史情感和传统本身正是问题的一部分，而非答案的一部分。
所以考察一下桑德尔提供的有关社群主义政治的仅有的几个具体例子当中的一种，那就是对社群作品的管制。桑德尔论证说，允许地方社群进行这种管制，是因为社群作品冒犯了他们的生活方式。那我们对比一下女权主义者近年来对色情作品的讨论，就可以看出这个论证是多么具有排斥性的。许多妇女群体呢，要求管制色情作品的理由是，在对传统性观念进行塑造的过程当中，妇女一直被排斥在外。一些女权主义者论证说，色情作品不仅至关重要地促进了对妇女的这个暴力，而且呢，使妇女被固化在由男人所界定的性观念和性别角色的屈从地位上。尽管这个论点存在争议，但是如果色情作品事实上的确发挥了使妇女处于屈从地位的作用，那么它之所以发挥这样的作用，却并不是因为它冒犯了我们的生活方式，而恰好是因为它吻合了我们关于性和妇女角色的文化常规。事实上，麦金龙就注意到，从女权主义的角度来看，色情作品的问题不在于色情作品对社群标准的侵犯，而在于对他们的强化。桑德尔的论点与这种女权主义的论点存在着根本的冲突。通过考察对同性恋的管制，我们可以揭示桑德尔的观点所面临的问题。同性恋冒犯着多数美国人的生活方式。事实上呢，以一种恰当的标准来衡量呢，被同性恋冒犯的人呢，肯定要多于被色情作品冒犯的人。桑德尔是否就因此允许地方社群社群视同性恋或者公开同性恋为犯罪呢？如果不能，那为什么不能？按照桑德尔的观点，是什么使色情作品的势力与同性恋的势力区别开来的？对于自由主义来说，区别就在于同性恋不伤害他人，而他人受到了冒犯，这个事实本身并没有什么道德分量。地方或者全国社群的大多数人并没有权利强制实施他们的涉及他人的偏好，这种偏好牵涉着基于主流生活方式的人们，但是这恰好是桑德尔不肯承认的。按照他的论点呢，边缘群体的成员必须调整自己的个性特性和习俗，以使自己不至于冒犯共同体的主流价值。那在桑德尔的论证当中，并没有把这样一种能力赋予边缘群体的成员，以使他们能够拒绝他人在历史上为他们确定的身份。所以类似的，就色情作品的事情而言，桑德尔也没有肯定这种做法的重要性，那就是赋予妇女这么一种能力，拒绝男性的性观点，然后由妇女来界定他们自己的性观念。相反，他实际在说，只要一种由男性界定的性观念，也就是色情作品的作者的，与另外一种由男性界定的性观念，也就是社群的生活方式的，就这两种东西发生了冲突，那么色情作品就可以受到管制。但没有什么能够保证那些受到色情作品冒犯的男人不会拥有一种不同的但却同样是压迫性的针对妇女的性观点，比如说认为必须严格的压制妇女的性的欲望。然而无论社群的决定是什么，妇女都像所有被边缘化的群体一样，将不得不调整自己的目标，以避免冒犯他们几乎没有办法去加以界定的生活方式。那这种做法是无法强化边缘群体成员对合法性的认同的。那社群主义者喜欢说政治理论呢应该更加关注每一种文化的历史，但是社群主义者对我们的文化的审视却是如此的欠缺。他们希望基于我们的文化传统的目的和常规来支撑共同利益的政治，但他们并没有充分正视这一事实，这一常规呢，只是被人口的一小部分人加以界定的。如果回顾我们社会的历史呢，显然自由主义的中立原则呢，因其潜在的包容性而具有巨大的优势，而该原则否认处于屈从地位的群体必须吻合由优势群体加以界定的生活方式。那桑德尔著作的结束语是，当政治运转正常的时候，我们就可以认识无法被我们单独认识的共同利益，但是由于现代社会的这个多元特点，我们应该做出相反的论断。正因为不采纳只会将许多群体排斥在外的共同利益的意识形态，政治才能正常运转。的确，要想提升国家的合法性，
最好要求社会中的所有群体加大对公民事务的参与。但德国经济指出，仅当人们被当作平等者加以对待，邀请人们参与政治才是有意义的。而平等却不相容于按人们曾经支持或者塑造的角色去界定他们。如果想要赢得合法性，就不能强化被他人和为他人而被界定的那些共同常规。合法性要求啊，被压迫者有能力去界定他们自己的目的。自由主义者就此而论也许做得不够，但是就像赫尔佐克所说，如果自由主义是问题，那社群主义如何可能是答案？也就是说，社群主义的问题其实可能会更糟糕。好，我们下一次继续。